接下来讲就是这个往生的时候这个境界啊，生彼国时，此人精进勇猛故，阿弥陀如来与观世音菩萨、与观世音大势至无数化佛百千比丘声闻大众无量诸天七宝宫殿。由于这个人呀，是非常精进、非常勇猛的啊，所以说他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时候呢，是阿弥陀佛与观世世至亲自来接，并且还有无数的化佛，还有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百千比丘和声闻大众，实际上这些都是阿弥陀佛的眷属。我们往生过去以后，等于说都是我们的同修啊！啊，七宝宫殿，这个就是说，在来迎接我们的时候啊，那种庄严啊，七宝宫殿呀，打着床幡宝盖呀，天鼓齐鸣啊，啊，包括散花呀，这个都是在经书上开始给我们的，就是有人在往生的时候啊，阿弥陀佛来接的时候有很多很多的瑞相，其中这是一个方面。在这里给大家解释这个比丘，比丘啊，出家受具足戒的男众，有多种含义。单纯说比丘这个意思啊，它有多种的含义。第一啊，它是七世，七世啊是乞讨的那个乞，啊乞丐的乞，世呢是战士的士。七世啊，就是上期佛法以资会命，他要跟着释迦牟尼佛要修法吗？跟着啊历代祖师修行吗？啊，所以说上期佛法以资会命，下期饮食一样身形。下期饮食一样身形是什么呢？比丘出家人是能够接受供养的，他自己呀，不去种作，不去经营贩卖啊，所以说他就是主要是托钵化缘啊，来以养这个身形来活着。第一是七世，第二是破厄。破厄啊，它这个含义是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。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啊。正在修啊，正在修就是这破恶啊，断一切恶，修一切善。修哪些善呢？修佛陀告诉我们应该做的那一方面，断佛陀告诉我们应该断那些方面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不是一出家马上就圆满无缺了，并不是一剃度马上就是佛陀了，所以这是个很长很长的时间啊。所以说呀，作为出家人，坚定的道心和正确的执见。在这里提醒大家一句，特别是我们在家信众啊，如果诽谤三宝、诽谤出家人的话，这个罪过是很大呀。当然，确确实实有个别的出家人非常不入法啊，存在末法时期嘛，存在这种现象。如果您看到他不入法，你可以这样来处理。第一，你可以把他认为是他在示现给我们看，示现那个示现就是以他化现的这种身形，以他的说作所为来度他应该度的众生，一切有缘众生。所以把一切啊就个别的这个出家人这种恶行啊，把它看作是一种示现，这是一种方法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如果你真的看着它不入法，完全你可以远离，完全可以远离啊，不要去恶意的诽谤，因为有的还是有毛病习气需要改正的，特别是小毛病小脾气啊，这个你可能在很多人身上都有，人嘛是这个意思。特别是不要自己以自己认为的所谓的那种要求来要求出家人，那是错误的，那是非常错误的啊。
一举例子啊，一些事就很可笑啊，非常可笑啊。个别信众以他自己认为的那种所谓的啊该或是不该的啊，然后上出家人身上扣，这是非常愚蠢，非常愚蠢啊。第三是不磨，这个比丘啊，第三个含义是不磨。古代高僧大德说了一句话，说剃发之尘呀，天磨纹而遥不；染衣之日，地食见而远欢。是什么意思呢？当你已剃度出家的那个时候啊，天磨外道已清说以后啊，远远内他就产生了一种空惧感啊，释迦佛又多了一个修行的弟子啊，法王座下有天尊吗？有将来又多了一个佛陀啊，又多了一个广度众生的人啊，这个呢就是个天魔外道，非常的害怕，是不魔嘛。染衣之日，就是穿染衣穿出家僧服的这一天啊，第十见而远欢，第十天呀、啊，是他是佛弟子啊，就是咱说那个玉皇大帝，也叫刀立天呀、啊、第十天呀、啊、三十三天呀、啊，有好多种翻译。啊，他是释迦佛的弟子，他还是佛教徒，他并且他还是佛教的非常重要的一个护法。接下来一个词是声闻，这个声闻呀、是这样解释：闻佛之声教，悟四谛之理，断见思之惑而入涅槃的人，这就叫声闻。大家仔细听，闻佛的声教，亲自听闻佛的教法，悟四谛之理，就是体悟啊苦集灭道四圣谛那个道理，通过修这个苦集灭道而去修行，通过苦集灭道而去修行的，断的是见思之惑而入涅槃的人。这一段一给大家念，马上大家能理解到，就是那阿罗汉小圣佛国当中所修行的四圣谛吗？啊，亲自在啊佛陀跟前去听闻佛法的，断了世间的啊三界的见惑和思惑，而证入什么果啊？所以这个声闻呀，当时呢佛的弟子很多是声闻，很多是声闻。他们也大都是外现声闻身，内密菩萨亨。外现声闻身，内密菩萨亨。从外表上看呀，他就是刚才咱们章解释那具足那几种条件。所谓的内密菩萨亨呢，因为他的内心呀本身就是发了菩提之愿，还随缘救度众生啊，都有这个愿心和这个愿力，并且也是这样做的。比方说有一个释迦佛有一个弟子叫迦摄啊，迦摄阿难迦摄吗？迦摄呀，根据经典上的记载，他是修头陀的，也就是说修苦恨的，相当之苦。迦摄这个才开始的时候啊，他托钵化缘往往是找那贫穷的人。为什么呢？贫穷的人因为他的生活艰苦啊，他吃的不好，但是你假设是修苦恨的，你吃的不好我不嫌弃，我来向你化缘，你给我一点点饭，等于说我也吃你这个不好的饭。为什么他还想穷人家去化缘？就是这样。为什么你这一生当中比较贫穷呢？就是因为你布施的时候的缘故，这就叫因缘果报。如果说借着我向你化缘这个因缘，你布施给我一点点饭，你得到的是供养一个阿罗汉的功德呀，你将会舍去这种贫穷的。经典上有记载，所以有一次呢，迦摄啊，就是由于他有很大的神通嘛，用神通里观察到有一个老婆婆，是逃犯的老婆婆，命马上要结束了啊，这现在你病得很厉害，是在一个破窑洞的住着。病得很厉害，已经几天没有出来要饭了啊，没有钱出来要饭了。假设根据观察，跟那个老婆婆呢还有姻缘啊，有度这个老婆婆的姻缘，
所以家事就拖着脖啊到这个老婆婆这个破窑洞门前来了，洞口来了啊。当这个老婆婆明白家事来向她托钵向她讨饭的时候，这个老婆婆呀把她那个啊碗的那个饭汤，就是剩了几天的已经发馊了的那个饭汤啊，指着给家事说了，她说你还给我来讨饭，我是讨了一辈子饭的人，我从来没有施舍给任何人，而是都是向人家讨来的，何况我这几天病重都不能出去要讨饭了，你看看我这点剩饭我都舍不得吃，已经坏了，因为我没有力气了，没有力气去讨饭了，所以这点剩饭剩汤都舍不得吃了。所以这个家色就给他讲道理，因缘果报的道理，他说了一句话，说把你的贫穷卖给我吧，把你的贫穷卖给我吧，是什么意思呢？你不是贫穷吗？你把你的剩饭这点脏饭这点发馊了的饭你不是给我一点点让我喝掉，就等于你种下了无量无边的功德，由于你供养了一个阿罗汉，所以你就不会再贫穷了，这就叫把你的贫穷卖给我吧。这个把你的贫穷卖给我吧这一句话，如果放到世间的话，好像是很多人都理解不了。所以说假设这一番话，这个老婆婆听明白了，也马上悟到了，哎呀，我这一辈子讨饭有时候就吃不饱啊，贫穷了一辈子啊，为什么呢？正是因为我布施太少了，过去是布施的少，这一世就没有因缘没有机会布施，贫穷布施难。这个老太婆呀就明白，所以说虽然她在病重当中，虽然舍不得自己喝那点饭汤，她呀就生起了布施之心，把那点饭汤分了一部分给那个家舍，给家舍分者，家舍分者呢为了让老太婆种下供养阿罗汉的这个功德，他就喝了他一点这个馊饭啊。当他喝了以后，这个迦叶呢又给他讲了很多很多的法，不长时间这个老婆婆呢就命中了啊，命中了就舍掉这个报身了啊，就咱们说那个死了。由于这个老婆婆临命中的时候供养了迦叶，当时迦叶是阿罗汉了，供养了阿罗汉一点点这个馊饭的缘故，但是他当时一片清净之心。老婆婆死了以后，他的灵识去往道33天啊，升到33天当天人去了，受这个天人的那种福报啊，那种欲落了，这就是因缘果报，好理不爽啊。这个呢又是一个小插曲，就是讲到菩萨横的时候，讲到这个内密菩萨横，就是他们如果发现了和他有缘的众生，他还是用他们的善巧的方法来度脱一切众生，帮着释迦牟尼佛教化，这个含义。接下来一个词，那个七宝宫殿呀、就是七龙宝严饰的宫殿，是非常庄严的。这个七龙宝物啊，比方说弥陀经上讲的金银玻璃琉璃玻璃砗磲蜘蛛玛瑙就是七宝。当然经书上这个七宝呢，这个翻译很多啊，常见的呢就是以这个弥陀经上讲的这个七宝为准啊，大家知道就行。你像观无量寿佛经当中讲的那种宝那就更多了啊，虽然他是七宝组成，但是他讲起来更多了。观世音菩萨持金刚台与大势至菩萨指行者前，阿弥陀佛放大光明照行者身，这句非常重要。放大光明，是阿弥陀佛放大光明照行者身，与诸菩萨受手迎接，
这个受受迎接啊，啊，就是土话说呀，就是伸出手来让，来迎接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受受嘛。观世音大势至，与无数菩萨赞叹行者劝进其心，行者见已欢喜踊跃，自见其身成金刚台，虽从佛后入坛之穷，往生彼国。这一段就是讲的这种人在临命中的时候，临命中的时候的什么境界现前，谁来迎接啊？这个含义。受手啊，就是刚才说了，受手就是迎接的意思，就是来让。这个在大悲经上有一段话，大悲经啊，专门解释大悲咒的经典，我们马上要讲大悲咒的功德啊，这个可能也涉猎到这一句。大悲经上说，若助人天诵持大悲章句者，临命终时十方诸佛皆来受受，欲生何等佛土，随愿皆得往生。在大悲与这一段当中啊，也出现了受手这个名词。这一段的含义是什么呢？如果是人或者天人啊，诵持了大悲章句啊，就是诵持大悲咒啊，临命终的时候啊，十方诸佛啊，东西南北四位上下一切佛国内的佛啊，都来相接相迎啊，都来受手吗？欲生何等佛土，随愿皆得往生。这个念大悲咒的人，临命中的时候，十方佛国的那佛陀呀，都来迎接，都来纳他。那么他要想上哪一个佛国去，全靠这个人的意愿，就是说随愿皆得往生。比方说诸佛都来纳他，都来迎接他，到底能往生到哪个佛国呢？就看这个临命中的这个人，这个诵持大悲咒的人呀，临命中的时候他想上哪去，你随便你挑，你想上哪去都可以，就是这个含义。当然这一段大悲经呢，在这个不详细讲啊，我们在讲大悲咒的功德的时候可能要展开谈啊。在这里出现了受受这个词，接下来一个词是赞叹。法华文句说，发言称美啊，越赞叹啊，就是太好了，太美了，太高尚了，太伟大了，太庄严了，这就叫赞叹啊。行识超下说，美其功德为赞，赞之不足又称扬之为叹啊，表扬表扬他的功德，赞他的功德，还觉得不足，那怎么办？称扬之，称扬之，发挥呀！啊，这是行识超上的含义。这个善导大师说呢，赞叹供养啊，为净土往生无正性之一。善导大师是我们净土法门的一代祖师啊，实际上他是阿弥陀佛的化身。善导大师他那个传记当中讲啊。善导大师在念佛的时候啊，他每念一句阿弥陀佛，他周围的很多很多人都能看到，随着他念佛这个名号，他那口中啊出那个黄色的光圈啊，光圈里边闪着光，闪着光啊，念一句佛出来一个光圈，那个光圈里边就是一个阿弥陀佛，很多人很多人都能看得到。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他的传记。所以善导大师说呀，赞叹供养啊为净土往生无正行之一，念阿弥陀佛的佛号就是一种法供养，对诸佛菩萨的法供养。为什么？你在行持啊，啊，赞叹供养你，比方说我们念的那个啊赞佛偈啊，这个就是赞叹，赞叹也是一种供养。根据善导大师说的，赞叹这种供养本身就是净土往生的五种正行之一。法华经这样说的，
咱们参考几部经文呀、啊，可以啊、更好的理解一下啊。法华经说，或以欢喜心歌背诵佛德，乃至一小音皆已成佛道。那么你就是用这个歌背呀、啊、梵呗呀、啊，以欢喜心唱这个梵呗来赞颂佛德，哪怕就是发了一个小音，皆已成佛道。梵呗也有啊，很多呀、啊，我们的各种唱赞，佛教的唱赞，啊，这个都是啊。法华经还说。